好的，接下来这首歌呢，是我们是去年还是前年啊？我们有比那个海边的孩子的里面的其中一首歌叫做《我想回家》，有听过吗？好，没有听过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唱给你们听。真的会想回家哦，可是不是真的回去呢？哎，需要他们艺人，我们再回家哦。好，拜拜。你要跟我一起回屏东吗？回台北。哦，抱歉，我有点急。没有吗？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是2.0。